让时间来到谷雨，便到了即将和春天拱手一别的时候。冬藏过后的大地，此时不再等待，不再矜持，而是有了热烈的期待，期待贵如油的春雨。雨生百谷，农人们一年的收成要从春雨里生发，于是这期待变得沉甸甸了。赶上清晨的露珠，恰好又升腾为云朵，那些大大小小的希望便会乘风去奔赴，去拥抱，然后在田野里盛开。谷雨懂得这样的期待真是极好的，生命的张力开始弥漫，爱情也饱满起来。有了最值得的托付，欣喜一定压抑不住。从近的草木，远的山峦荡漾开去，有期待才算美好。这样的时节，看得到舒展的大地和茁壮的希望。生命在这一天彼此簇拥，分享天地情好。世上所有的期待都应该在光里，不仅是想想，还有一场接一场的抵达。